各位观众朋友们，我们现在要来看一下，其实整个中国大陆的金融产业可以说是风声鹤唳哦。因为呢，我们来看到是2022年的时候呢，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他就特别有提到说呢，希望呢能够进行共同富裕，而且呢在稍后的时候呢也有说，因为要打贪的关系哦，所以一定要来打击享乐主义。所以呢，目前为止呢，其实已经有超过100名的这个金融的官员呢被逮捕了。那根据外媒报道也指出了，这等于是习近平啊是要放弃超过40年的市场改革，而这件事情其实也代表了什么呢？就是呢，习近平希望能够一把抓。再加上我们来看到这个数字哦，那就是呢5月1号的时候啊，他们有望要来实施所谓的保守国家秘密法，这是什么意思呢？那就是就算你离开了政府单位的工作呢，你还是要继续的保密哦。这等于呢就是所有的讯息呢，习近平通通都要烂屌屌。那也就是党的意志啊，凌驾不只是公领域，就连呢你离职还有金融业啊，你行动准则通通都要跟着党啊，这等于是有一双无形的手在控制。而金融业呢，我们来看到确实呢，他们也有 follow 他们这一个想法哦，像是呢我们来看到很多的大型的银行啊，还有券商呢，他们通通都是为了要减少一些奖金啊，所以呢他们就把这个旅行津贴通通都给了砍了一下了。除此之外呢，就连高阶主管他们也都降薪了，有超过大概有40%的这个数字，非常的多。那其实呢，有很多人呢看到这个薪水变少啦，所以呢高阶人才就不想要来待了。那根据研究单位呢，就是摩根麦金利，他就有指出了，其实中国呢半年内啊，大概是有80%的金融人才呢，通通都流失掉了，不想要待在中国了。可以说是对于中国来说呢，是一大的一个不好的消息。